基隆市议会赞不赞？赞。画面上是基隆市议会第二十届第六次临时会专题考察，议长童子伟带队，包括副议长杨秀玉跟多位议员一起来到中油基隆营业处听取简报，了解能源转型跟绿能推动。基隆市政府秘书长方定安跟公务处长陈耀川也陪同议员们进行考察行程，其中中油简报说明，在绿能推动方面正在逐步规划氢气能源的利用，这议题也引起议员们的热烈讨论与交流。本届市议会第一次来到我们中油来做考察，那中油其实跟我们的生活其实除了息息相关以外，我们也希望让我们的议会所有同仁来知道我们未来中油能源转型的方向。一方面我们刚才听到一个氢节能的干净的能源，我想对我们来说也是一种学习，那也希望我们在国家能源政策上面，我们基隆当然不能被排除在外，我们也当然在2050年的这个近零转型中大家共同来努力，那所以我们也希望了解更多，那希望未来在这个能源政策上面大家一起来努力，希望国家的用电安全是或是用油都来稳定。不过我也蛮想了解我们的战备用油是多少。好，那刚刚他们也有这个加气站啊，还有充电站啊，我们大概刚刚中油也是蛮贴心的一些很多很专业的简报，我们希望未来有更多的合作。那最重要的现在很直接跟市民息息相关，大概就是铺马路嘛，马路我们的这个管线单位跟我们的公务处的配合，我想这样子的交流对大家双方的合作都会有更好的帮助。我去日本看札幌的这个氢能车了，那他们现在大概一部车大概3分钟就可以加完氢气，那这个部分对我们民众在整个等待的时间是比较短的，所以未来在这个时间上应该是可以符合民众的需求。那只是说因为现在在台湾的部分，那是不是这个整个安全的问题，我们还是要考量政府的规定来设置。那目前我们在台湾高雄部分会建置一座的示范站，氢气的示范站，那明年大概可以建置完成，那等到那个时候如果国内有氢能车就可以去体验，也借由这个机会，那让议会的相关的这个贵宾能够了解我们中油在未来整个能源转型的努力方向。议长童子伟说，透过考察行程也是一种学习，感谢中油基隆营业处详细说明能源转型与绿能推动，而因应2050近零转型的挑战仍需要各界一起来努力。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